这三星洗衣机出现这个，首先看看有没有水流出来，没有水流出来，那我们就这个要搞一个大的抹布才行了。一放的话，水就流出来了。这一只不行，要用那个，你问他最好有那个毛巾之类的，那个浴巾最好是。你要打开吗？嗯。这个就是什么呢？它里面可能放的那个这个肥皂泡沫太多了，或者是它是用的这个洗涤液是不是不对啊？搞不清楚。总之不能放的太多。那遇到这种情况，一旦出现那个SUD 以后呢，你就让它把这个第一个开关左上角第一个开关关掉。关掉10分钟，然后再打开，打开以后呢，再把电源通开，然后呢就打到这个快洗模式，或者是这个 normal， 就不要放洗涤液进去，让它就空着运行，让它空着运行呢，把里面的泡沫把它冲干净，就多洗几次，这样就会好了。那咋整呢？才搞得了啊！看。还有吗？差不多了。我去拿一个。很好。可以，干好了。